因为你们在中小学五年级的时候了，就知道什么实验的目的是什么，你的中介变相怎么样控制这个变相，最后你得到一个结论，一定要做介入啊。哎，像觉得非常非常了不起啊。那么呢，吴主任像我觉得很棒，非常好。那么呢，现在一点点介入。第一组啊，现在第一组刚开始呢，在谈老鼠的问题啊，你们能不能口齿再清楚一点？因为第一组上来啊，其实我们有些东西不清楚的时候，你们就时间咻就过掉了哈、啊，所以呢，可以再注意一点啊。那么像老鼠在压杠杆、在握手，这三个步骤啊，能不能再具体呈现一下？那我看到，就是说，我们很想知道，就是是一个。一楼到四楼，总共花几分钟的时间，不同的人。